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掠影时光，我是小颖。今天给大家介绍一部本来以为是科幻电影，结果是韩剧恋爱故事的《机器人之恋》。看到电影的名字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和我一样期待，以为是人工智能发展到一个新的高度，有了感情，会谈恋爱了。不过啊，这部电影里不是机器人变得像人，而是人变得像机器人。女主角家里有遗传性的精神病，她从小就被大家抛弃，和外婆相依为命。外婆家里有很多老鼠，外婆却说他们都是机器，自己也是机器，所以要和他们相依为命。终于有一天，外婆被穿白衣服的人带走了，去了一个叫精神病院的地方。女主一开始好好的在工厂当女工，突然不知怎么的就觉得自己是机器人了，以为自己血管是电线，开始疯疯癫癫的发病，被同事发现，也被白衣服的人接走了。在精神病院里，他每天拿着电池当做自己的饭，而正常的饭菜都给他因为他爱吃而被送进来的室友吃掉。他还会对各种机器讲话，收音机、自动售货机、电视都是他的好朋友。曾经红极一时的歌手 Rain 演了男主角，他戴上面具就以为自己隐身了，号称可以偷到任何自己想要的东西。现在他的目标是女主角的心。偷心这种剧情虽然看了千百遍，但还是会一边吐槽店里的男主角竟然说出这样烂俗的话，一边心里痴痴的期待生活中也有男生这么说。大概这就是韩剧的魅力之处吧。总之，女主虽然说着自己是机器人，所以不能恋爱，但经历千追万追，两个人终于在一起了。剧中有一个地方泪点满满，女主角因为不肯吃饭，所以一直身体羸弱，男主心疼她，一直在试图教她吃饭。在一个下雨天，男主终于让他把饭勺伸进了嘴，靠着爱吃好了他的一部分病情。周围的人都惊呆了，真的是让人非常感动。这部剧的设定比较有新意，还没有见过把自己当做机器人的人，但是这部电影仍然是青春偶像电影的套路，男追女，也就是死缠烂打，带着去看星星之类的。对于爱情电影，想要拍出新意真的很难，一不小心就会拍成不走心的撩妹套路合集。虽然电影有着精神病、机器人等元素，不过可能会让喜欢猎奇的观众失望了，因为里面并没有太多的科幻元素。这是一部稍微有点泪点的韩国爱情电影，有着韩国电影一贯的甜蜜和温馨。如果喜欢这种类型的朋友可以一看。我是小颖，更多精彩电影欢迎订阅掠影时光。